就趁耶和华通找到的时来找求伊，伫伊三更的时求救伊。歹人就离开伊的路，不义的人就改变伊的念头，归向耶和华。伊要怜悯伊，归向咱的上帝，因为伊要变形赦免。所以现在请咱备好咱的心，来要做三角的祈祷。被上帝，我满心的感谢你，恳求你，甲阮做伙来进入你的圣殿，也用你的圣神来带领阮今仔日的礼拜。啊，阮众人无论伫倒位，或者伫厝里，还是伫教会，阮通过读。到宣扬上帝你的话，拢会通归向伫主你，恳求主你来脱离，救阮脱离迄款愚妄的罪过，脱离迄个顺服人，较顺服伫主的罪过。因为你是阮真正这阳光，你是阮真正这安慰者。但最近世界各地方的这个病毒的疫情并无减少。新的变种的这个病毒，目前已经大量吞到了印度。那台湾最近也因为这个疫情来求进步，和整个台湾的社会内面也充满着紧张和不安。恳求天父上帝的怜悯，和美国的疫苗真紧就会通进入这个台湾，和乡亲大家拢有机会来注着这个疫苗，也求天父上帝的开恩，和全世界拢会通来帮助印度，和印度会当早时来脱离这个疫情的这个吞噬。那今日阮阁一摆透过 YouTube 网络礼拜来敬拜阿罗尼，恳求主你的怜悯。和今仔日所有参与着网络礼拜的乡亲，大家拢做伙用着心灵、诚实来敬拜你、服侍你，和主的名通得到荣耀，和阮每一个兄弟通成做上帝赐予的管道。现在恳求主你，大声来牵起罗卜的嘴，和圣神来感受阮每一个人的心思意念。阮有一个蒙恩，一个主日。但阮诚心的感谢甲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圣主名来求。阿们。咱做伙来听上帝的话，记载伫四族行传第2章。第1节到第4节，第1节五旬节到，信徒拢聚集伫一个所在，忽然间有声对天顶来，亲像在草大风，充满因在西的规间厝，阁有亲像分开的火子。对因出现，歇伫逐人的顶面，因拢受圣神充满，照圣神赏赐予因的文书，开喙讲无共的语言。第2位圣经记载伫《使徒行传》第2章37节到42节。
37节，众人听到这话，拢真感动，对彼得甲其他的使徒讲：“兄弟，阮着安怎做？”彼得甲因讲：“恁着悔改，逐人拢着奉耶稣基督的名领受洗礼，互恁的罪得到赦免，恁就会当领受上帝赏赐的圣神。因为这个应允是要互恁甲恁的子孙以及所有伫远方的人，就是咱的上帝呼召来归往伊的人。彼得搁另外用真济话出力见证来考劝因讲：恁着救家己脱离这个邪恶的世代。就安尼，接纳伊的话的人，拢领受洗礼。迄日信徒大约加添3000人，因专心领受使徒的教示，参与信徒团契生活，领受圣餐祈祷。这是上帝的话，既若读甲听遐个有言，搁遵守其中所记载的人，拢有福气，因为日期近啊。阿明。这边要来学了吼，这条要来学了。现在，现在，现在。现在，现在，现在，是上帝，伊是主，永在的是上帝，伊是主，永在的早在今在现在阿爸的杯，早在今在现在阿爸的杯。卡多西。
现在，后悔，后悔，后悔，卡多西，卡多西，卡多。是上帝，伊是主，现在的伊的路，加路，阿多奈。现在，现在，后悔，后悔，卡多西，卡多。现在，现在，现在，现在。
现在，后悔，后悔，后悔，卡多西，卡多西，卡多。是上帝，伊是主，现在的伊的路，呀路，阿多奈，埃罗伊。现在，现在，后悔，后悔，卡多，卡多。各位乡亲，各位士大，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大家好。伫美国俄亥俄州这个梧桐溪这个教会，因为讲道迄个中间有一个最后一场主日，这个讲道的题目就是咧讲我捌破产过，但今仔日无搁再有咯，所以因就决定要来采取一个好酒沉暗底的这个行动，用着这个无义误、互人想袂到方式，要来表达出基督徒这个慷慨甲祝福，用这来做因这间教会这 outreach 这个时间吼。所以伫这个五旬节就是圣神降的节，迄个主日，教会因就某一个知名这连锁披萨店来订了一份$5.99的这个披萨。那么教会牧师就 Steve Mark 又就请这个披萨的外送员送到这个讲台头前，同时教会这个执事嘛开始向这个会众来收一条特别的这个奉献，要有这个当作这摆这个披萨外送员的这个消费。经过半年前，这个外送员这个玛丽小姐会真小心将这个披萨来送就这个讲台。这个马克牧师就感谢伊的这个辛苦着磨送这个披萨来，就问伊讲：你过去每一摆收的这个小费，最悬的额度差不多是偌济？你讲来做参考咧。伊甲因讲吼，我捌收过10块的。所以马克牧师就马上付互伊有15块的这个小费，赢过这10块。迄个时阵，教会执事也来到讲台前，将底碗1块、5块甲10块这个信封交这个玛丽，这个姑娘。所以这个玛丽看到这个信封顶面写着小费
1046块的时，忽然间来欢喜，较感动，互伊目屎流满面。伊差不多毋敢相信伊目睭所看到的迄个物件，互有因所表现出这个基督徒的这个慷慨美德，互这个外送员玛丽看到上帝借着伊的查某囝囝儿所想出的祝福是何等的大呢？作者吼，这个马可牧师就温柔甲玛丽讲，因为主要说向这个世间人慷慨显出伊的疼，是不是将伊家己手所一切相信伊的人，所以伊用着正面要来教示因的会友，爱去学习，诚做亲像主要说迄款慷慨的人。那玛丽小姐，伊敢若是只有接受这个外送披萨来甲教会日本尔点呢？就是伊毋敢相信，伊会当收到遮尔丰富的小费，伊是讲领到目屎四点水，已经安尼安然抱着这个马可的牧师，不断来讲多谢，一直讲多谢，有数分钟久。伫全场会友的热烈佮温暖的掌声的中间，玛丽深深互这个基督的疼来蒙着，伊感到目屎，感谢全教会的会友。马可牧师安慰伊讲，虽讲伊毋知影伊的日子过了如何，所以真毋望这淡薄的奉献会当来帮助着伊。最后全体会友做伙为着这个玛丽小姐来祈祷。所以马可牧师就感谢主讲，互伊今仔日有机会通慷慨奉献，诚做玛丽的祝福。所以这个马可牧师祈祷，求主互玛丽知影，伊讲主耶稣啊，你有我呢疼伊，我嘛真疼伊呢。我愿意接做伊的生命中的帮赞，并且互伊知影，伊需要有主耶稣伫伊的生命中间。这个是一个真水的这个见证，所以我相信对着开始，玛丽的生命一定是真无共款咯。但今日的圣经节，伫《使徒行传》第2章，伫这个圣神大灌压以后，产生一个充满疼甲慷慨的团体，所以这个初代教会就因为安心来诞生。《使徒行传》通讲嘛是一个圣神的行传的，因为《使徒行传》28章内底有60摆讲到圣神的工作，包括圣神伫旧约、伫新约、伫教会、伫个人心中以及伫各方面的工作。伫这个《使徒行传》一开始，路加甲因讲，主要说上天以前，借着圣神反复发生真侪这天国的代志。毋但安尼生，福音也是借着圣神来传开的，学生也是借着圣神将福音传到地极的。咱来最后所基督用3年半的时间来训练、来装备伊的学生。总是伊的学生接到这个传福音的任务以前，最后就知影，伊还佫欠一项装备。这个装备就是圣神的这个气力。圣神的能力，学生迄阵的状况，拄了进入一台车吼，有各种的这个装备，总是无严谨啦。刚才会晓做这个观赏之用尔点，因为无严谨就无动力，这个车就袂振动。所以最后说很多人讲，毋通离开耶路撒冷，爱听候圣神的降临，得到气力。咱才有办法去接到这个传福音的这个任务。伫这个五旬节迄日，当学生组织做伙伫祈祷的时阵，按照主要所有的这个应允，圣神用着单位讲维护当暗耳的这个方式来降临，开启了学生宣告一个新的一页。使徒行传2章4节，记载讲。因拢受圣神充满，才开嘴讲别样的腔口，是照圣神所收束因讲的。
当时真正咧讲话，毋是因诶，乃是使了这个口才圣神。所以换一句话来讲，圣神专门是控制着因诶这个喙齿，圣神互因诶喙，只会当讲一个代志尔，就是来讲上帝这个大事。记载伫使徒行传2章11节。五旬节最重要的这个经历，并毋是这个主耶稣的学生讲出互人听无的言语，乃是出现着一个真奇妙的场面，有120位共时阵做伙互圣神充满圣道，发现上帝授予互因其他语言的口才，所以学生讲着有讲袂出来这个喜乐，毋是因为讲出天国的这个奥秘，乃是因为圣神透过因来讲话，因用着无共款的方言，来对无共款所在犹太人来做见证。圣神充满授予学生方言，毋单单是要互学生有能力去传福音，更加是福音迄个变传普世的一个记号。圣经学者讲五旬节圣神降临来车变这个巴别塔的事件，来反转这个巴别塔的事件。因为起做巴别塔的时，天下的人的语言拢是同款的，因拢讲同款的话，因然后起来要做一座塔，要有这个塔顶烫天，为着要传扬因家己的名。所以后来上帝就降临，上帝就变乱因的这个语言，为了因的目的来达成，因的心就要骄傲，就掠家己做上帝，自取灭亡。在倒边的五旬节圣神降临，就是要互学生受了圣神充满，来讲起多种的这个语言，用无共款的语言来高举上帝，讲出上帝大作为。互福音讲传，万族通得到救。所以对这个五旬节圣神降临的记载，咱通明白圣神充满讲方言最要紧的目的，就是要带出这个传福音、宣教的行动。对彼得来讲是安尼生，对保罗来讲嘛安尼，对咱来讲也佫是安尼生的。但咱咧追求圣神充满。毋是在追求一时的感动，也毋是在追求迄个强烈的这个情绪。上者的拢是互圣神充满的时，有可能的这个现象。就是咱在追求圣神充满，最重要就是要领受传福音这个能力。这里是第一摆圣神普世性的这个降临，所以就亲像主要所基督降生的时阵。有一寡超自然的代志，跟对着伊来发生的，都是因为这个日子有关上帝永远的这个旨意，甲伊的救赎，所以就有这个有火、有雷声、有大风、有方言的这个出现。那么出现这个自然的这个现象，是为着要吸引遐个人，通互人受到这个雷声、大风的这个震动的声音出来观看，会当听见学生讲出因的故乡的这个腔口，所来愿意听学生因所做的这个见证。学生伫遮所讲的方言，毋是干那嘴唇的话、字音啦吼，喙齿的音，也是讲别人听无的言语，乃是用各地方的这个腔口来对。来对这个各地方无共款所在的人来传讲上帝福音甲上帝的作为。伫即摆的这个圣神降临，上帝这个将这个交通最重要的这个工具就是语言授予学生，互因通为主来做见证。保罗先生捌要求有所信徒为着伊来祈祷，互因通得到口才，互因通放胆去讲明福音的这个奥秘，伫这个以弗所书第6章19节。所以当咱因为语言无法度为主做见证的时阵，
咱通求主，想出咱有这个语言，互咱通讲出真清楚的话，会咱讲明白来讲清楚安尼。有一个美国的宣教师受邀请到苏联某一个所在、某一个教会去讲道，所以伊这个宣教师伊敢会晓讲英语，伊不晓讲苏联语，所以就请这个当地一个苏联的基督徒来做翻译，总是真意外吼。迄个翻译者等于说无法度来帮助伊忍受代志，所以这个宣教师就面对一大群热情的苏联的基督徒，因真渴望要对伊的嘴来听到上帝的信息，他要安怎办呢？所以这个宣教师会通做就是祈祷，搁再祈祷，伊恳求天父上帝亲身来满足遐个这个刻薄性情的人，所以然后伊就勇敢行入这大雅典，伊足足讲一点钟，伊敢用这个苏联文讲的嘛 ？No， 毋是，伊敢用英语讲的嘛？毋是，伊竟然是用这个苏联文讲的。因捌有过苏联文啊，毋过咧圣神当场就授出互伊有这个讲苏联文的这个能力，来祝福苏联这个信徒。所以当伊讲煞落感大了的时，伊就袂记哩了啊，佮恢复伊讲英语的。所以圣神降临有真侪无共款的方式，圣神是袂受限制的，也袂互人来左右的。所以什么款的方式并不重要，真重要就是爱抓牢各种可能的机会，为着主来做见证。毋若是安尼，这120位，甲早前无共款咯。彼得本来是真小胆的人，真是鸟鼠啊，真无胆。伫迄个小小的侍女的面前，有3摆呼认主。当主受定时的时，学生拢骹底抹油，拢酸了。听话，因搁再主持做伙的时，因将门关甲暗，因感觉就无希望咯。彼得搁带着这个6个学生，倒到个海边继续去掠鱼，就是到了这个5春节，圣神降临伫因的身上，咱看到彼得已经是无共款咯。彼得变做一个勇敢的彼得。彼得甲其他的学生拢徛起来，假说迄日大家所看见、所听见的代志。当彼得所面对的这个听众中间，有真侪人捌话讲，定义是毋假。那么彼得怎有可能会当叫因的耳仔拍开来听主耶稣基督福音呢？因的灵佫是反抗的灵，因的灵是拒绝的灵。是关巴巴的灵，什么人会通拍开呢？什么人会通拄起因这个低等的心呢？所以面对这个低等的灵，虽然有好消息，这训练有素的学生却惊甲连一句话拢讲袂出来。听话迄日，圣神降临落来，彼得甲其他学生拢受圣神的充满，因就大胆去传讲主的福音。毋管是生还是毋管是死，因拢无顾虑到对方会讲杀死伊，因勇敢站出来，为着福音交做一个天地拢毋惊的人。但今仔日伫犹太人的世界内面，要将福音传互因，那就是无可能的代志。伫这个纽约还是这个纽泽西，有拄到真侪遐个犹太人。因差不多拢是无耳孔来听基督的福音的。那么到耶路撒冷去嘛是安尼生，遐犹太人是绝对是无耳孔来特别来听这福音的。所以当彼得站起来，发表伊第一篇的这个讲道的时阵，竟然有3000人同时信主呢。那么这3000人的耳孔是怎样被拍开的呢？为什么因会改变这么紧呢？伫这个《使徒行传》2章37节
路加甲咱讲，这人听见了，心内刺插，就对彼得甲其余的学生讲：兄弟啊，阮就怎样来行，怎样来做。群众的反应，这实在是圣神的工作。因为彼得的讲道有几句话是咧在群众对峙的。群众本来是通用反感的心来表示这学生因，通采取抵挡的行动，总是因听了以后就感觉真插心，就是那就有针的插到因的心同款。这人拢因为将主耶稣基督钉伫十字架，感觉良心不安，就有针的插同款。那这群犹太人拢是敬虔的人，伫圣神的工作下面，因明白因将上帝所差派来这弥赛亚抬死，这实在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代志，但要安怎办呢？有一摆吼，这个甲利亚牧师所带领的这个报道团伫这伦敦来报道，有一个暗时来一个苏联人，伊拢总袂晓讲半句的英语，所以当甲利亚牧师伫呼召人要出来接受主耶稣基督的时，这个兄弟竟然嘛行出来讲伊愿意要接受，所以报道团有一个会晓讲苏联语的辅导员就问伊讲。那么你既然听无英语，怎会当知影这牧师咧讲道的内容呢？而且也愿意要出来接受呢？就这人应讲，当我进入这个会场，我心中就充满对上帝的渴慕。像你甲我讲，我就安怎通去找到上帝？但这类的故事，伫甲利亚牧师在传教的这个经验中，唔知发生几若摆。所以报道团会当讲内面有训练有素，会当讲各种语言的这个辅导员，真奇妙就是每一摆行到台前，表示要接受主耶稣的人，总是有一寡唔知影是甲会晓讲淡薄仔英语的人，真勉强的。这个就是圣神的工作，来搬过语言的窒碍。上帝伊家己吸引人来归向伫伊。圣经甲咱讲。当一个人来到基督面前接受伊做生命的救主的时，是圣神用到各种的方法，伫伊身上来动工的。这个方法，咱无完全明白，所以咱通确信，圣神确实参与伫这个救赎工作内面。所以，互人顶头是得救的，毋是报道家，嘛毋是牧师的工作咧，乃是圣神的工作。对五旬节的经历开始，基督徒就无放弃试看卖，用着各种民族的这个语言来传讲福音的工作。在基督教会历史的中间，圣经就已经被翻译做古代这个世界语言，大先翻译成做拉丁语甲这个希腊语。伫这个宗教改革的时，佫翻译成做欧洲的语言。就个圣经翻译，拢是我国这个宣教师来完成的。当这个英国宣教师巴克的牧师开始伫这个台湾工作的时阵，台湾教会拄是建立无偌久，有真侪信徒因为根基无稳定，要如何来建立一个稳固、佫有活命力的这个教会呢？巴克的牧师讲一句话讲哦，若要有健全、佫有活命力的教会。信徒无论是男女老幼，拢着爱家己会晓来读圣经。毋过当时信徒捌字的人无多，佫真侪拢是这个文盲吼，毋捌字的人，为着要互所有的信徒拢会晓去读圣经，伊着手开翻译这个白话字的圣经，就是罗马拼音的这个白话字的圣经。1916年，台语的罗马字的新约圣经已经出版了。1933年，旧圣经嘛翻译出来，所以白话字互台湾人照着会通容易读、容易了解白话字，来明白这个福音的真理，所以就帮助真侪台湾早期的信徒来奠定因、来建立因的这信仰的这个基础。到了今仔日，圣经翻译
依然继续伫进行，其中用这个国际威克里夫翻译社翻译这个会最有规模，这个组织目前伫这个70个国家有1500个翻译圣经的计划，所以因重新来拟定这个目标。2025年以前，会当为所有这个族群翻出一本因语言的这个圣经。那么有一个时阵，咱真毋茫有一日会当经历到亲像五旬节迄款的经历。咱毋茫有一日，咱会通做伙组织的聚会的时阵，有这个大风吹过，或者是有火焰进入枝头落伫咱的头壳顶悬，然后看到人也讲方言，就吸引真侪人归应上帝。五旬节的这个经历，互咱看到原来传福音，毋是我个家己的口才，毋是我个家己的身份甲地位，完全是因为当这个圣经降入人的心中，人就有能力、有口才，通去传福音的。这个五旬节的故事提醒咱，教会根本的需要，就是爱不断活伫圣经的经验甲能力中间。但当我个五旬节输了，这个能力也许是无够嘅。第二摆或者是后来线接的祝福嘛无够嘅，咱必须爱去活伫这个圣经的中间。那么《使徒行传》2章，也就是教会生活一百互人欢喜的道，伊充满着听甲慷慨，将福音传到愿意听的人，并且使用到互遮的人拢听有的语言。教会彰显向上、向内、向外数量中的一种全面性的这个成长。那么向上就是你讲甲上帝关系的建立，向内就是信徒兄弟姊妹中间的关系爱连接起来，向外就是传福音的这个动力，也因着这三方面的成长，每一日拢有人要得救，当然这要接出咱所有教会的这个目标。阿们。这条要来念回应诗歌，当圣神伫我的心。伫我心内，我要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当圣神伫我心内，我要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乌罗主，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乌罗主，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伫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亲像当你来比往。当圣神伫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亲像当你来比往。来跳舞，来跳舞，亲像当你来比往。来跳舞，来跳舞，亲像当你来比往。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亲像当你来比往。当圣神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亲像当你来比往。拍手，拍手，亲像当你来比往。拍手，拍手，亲像当你来比往。圣神伫我心内，我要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当圣神伫我心内，我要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乌罗主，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乌罗主，乌罗主，亲像当你来比往。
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来跳舞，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来跳舞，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拍手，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拍手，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伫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来跳舞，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来跳舞，来跳舞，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拍手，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拍手，拍手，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相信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伫我心内，我要乌落出，一手当你台北红。乌落出，乌落出，一手当你台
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来跳舞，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来跳舞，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拍拍掌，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拍拍掌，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拍拍掌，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我心内，我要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来跳舞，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来跳舞，来跳舞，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拍拍掌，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拍拍掌，拍拍掌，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在我心内，我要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俄罗斯，俄罗斯，就等你来比哦。唱一条阿头三角的祈祷。是阿爸悲上帝，我感谢你。今日的这个网络礼拜，我透过使用四大行传2章第1节到第4节，以及37节到42节，我做来思想这个宣告的这个圣事。对这个世界的中间，让我知影5寸这个经历，然后我来看见，原来我土以前，不是我个我家己的口才，不是我个我家己的地位甲身份，
全是因为当圣神降入伫人的心中，人就能力到口才去传扬福音。但吴顺这个故事也在提醒着阮，教会根本的需要，就是爱不断活伫圣神的经验甲能力中间。单单我个吴顺这输落来这个能力，还佫是无够个。第二摆还是接续来祝福，嘛是还佫无够个。阮必须要爱活伫圣神的中间。所以当最后所上天以后，最后所又呈现圣神保惠师伫咱的中间，来教示咱，来帮助咱。所以阮遮的拢是软正的一群，阮也真需要亲像初代教会，有这个吴顺这个圣神的降临，大条伫阮的教会中间，阮会通讲出互人拢听话语言，通来传扬主耶稣基督福音，互主耶稣基督的听甲慷慨，会当充满伫阮的教会内面。活出基督的这个香味，那亲爱的圣神，请你来，请你来进入伫阮的教会，请你来进入伫阮的心内，啊，阮同心的祈祷，拢是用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阿门。他这条老牧师要甲恁祝祷吼。愿天父上帝做甲怜悯，主耶稣基督恩典，圣神保惠师的感动甲交通，甲亲爱兄弟姊妹同在，伫教记做面迄日，奉爸囝圣神的名，阿门。一个乡亲时代，兄弟姊妹，咱今仔日网络礼拜。伫这个所在过一段路，咱希望伫后日，共这个时间伫空中三角见面，愿天父上帝恩典，甲咱三角地地，守顺你大家拢平安。多谢努力，再会，拜拜。愿恁平安。恁着去照万变是最好事，甲伊行说来归遍上帝，着甲因遵守主的命，普天的传福音救灵魂，愿恁平安，愿恁平安，愿耶和华予伊的名光照你，愿恁。愿恁平安，愿被上帝欢喜的名看你。恁着去照万变是最好，像甲伊行说来归遍上帝，着甲因遵守主的命，普天的传福音救灵魂。阿罗哈哦。阿罗哈哦，我名我予伊的名光照你。阿罗哈哦，阿罗哈哦，我背后地欢喜的名看你。